我们来看这道题，考察的是寻址这个概念。寻址就是定位数据单元所在的位置。一般来说，我们是把八位数据作为一组，放在一个单元当中。所以八位数据专门定义了一个单位，叫做字节，用字母大 B 来表示。容量这个概念就是告诉我们具体是有多少个这样的八位一组的单元。首先要先把它写成二的多少次方的形式，这步单位换算大家一定要熟练。我们对应到兆是二的二十次方，然后十六是二的四次方，所以十六兆就是二的二十加上四，二十四次方。大家去熟悉一下这个过程。现在我知道了这个存储器总共有二的二十四次方个这样的小单元，然后它是按半字寻址的，它的字长是32位，半字就是它的一半，16位，对应两个小单元，也就是说它存储局是以每两个小单元为一个基本单元，所以它能找到这样一整个单元的个数就是现在的一半，二的二十四次方除以二就是23次方，这里除以二就相当于指数上减一，所以是23。那么这道题讲解结束。